因为即马交通规定甲严重超速的标准降低，要严格处理。若是食酒赛车，可以甲你当场扣牌。台中市警方嘛发现讲，今年顶半年掠到假车牌数量是比去年加真多，宣布未来1个月要加强处理。 伪造车牌远看敢若真的，但是实际上材质、重量、立体克分拢无同款。台中市警方发现，今年顶半年取缔伪造变造汽车牌照，比去年同期暴增500%。宣布要为8月1号开始展开为期1个月的竞牌专案，强烈处理。今年上半年到现在使用伪造牌照的相关的这个件数有42件，那相较去年112年上半年取缔7件增加了有35件，那显示有增加一个趋势。 台中市交通大队表示，去年顶半年取缔伪造变造车牌，敢若有7件，今年同期是已经有42件。分析原因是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去年修法，严重超速标准降为40公里，吊扣牌照6个月减速增加，也有酒驾严格执行，当场吊扣牌照2年。民众为着继续使用车辆，透过管道买假车牌。 台中区监理所是强调，伪造变造车牌，查到会使出3600至10800块的罚款，当场禁止开车，车辆直接保管，也有扣缴牌照。制造、贩售、使用伪变造号牌的行驶道路情形，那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条例第12条的规定，将会处罚10800个最高的罚款及扣缴号牌。警方也强调，若受民众车牌扣量伪造使用，为着保障受害人的权益，会要求关警主动了解案情，而且协助交通违规申诉。使用变造伪造的车牌的人，也个涉犯刑法伪造特种文书罪，会依上法办。记者台中报道。